民众家里的马桶不断冒水，就像是小喷泉一样，从厕所一路往外流，流到厨房、客厅，满满都是水。民众把盆栽、纸箱全都搬到桌上，不过地上还有很多东西来不及搬，只能放着被水泡烂。民众住在公寓的三楼，认为马桶冒水跟下大雨导致管线排水排不出去有关。等到区公所开放淹水补助，民众拿着影片照片想要去申请风灾补助，却可能被打回票。那是间接的一个个案的部分，发生层楼的上下层楼看有没有类似的问题。若是个案的因为管道间发生这样的一个故障，然后造成进水的部分的话，很显然并不是台风受到影响。区公所表示，还得做实际的勘查，才能够知道民众的马桶冒水到底符不符合补助标准。应该是二楼也有，他如果有地下室，他地下室有一个污水集中厂，雨下太大积水，没办法抽出去，然后一直挤，哎，楼上的水又下了，它管路满，它就会挤上了。如果是原本管线就堵塞，管线师傅研判，那水的颜色应该会比较浑浊。管内堵住，出来就是污水，不是那个纯净的白水。民众住家附近，当地的里长说，有部分路段淹水淹到小腿肚，挤满车道、人行道的地方有淹到大约半个轮胎高。这一次民众的马桶家里冒水，如果跟台风大雨有关，室内淹水低于50公分以下，民众大约可以拿到5000元的补助。等到区公所实地勘查之后，是原本的管线有问题，还是大雨影响，才会有答案。三立新闻徐世庭、何胜凤高雄报。